王一博为何没有获得金鸡奖提名2025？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当第38届中国电影金鸡奖提名名单正式公布之后，很多网友第一时间并不是去讨论谁获得了提名，而是在名单里寻找一个熟悉的名字——王一博。然而，当大家一遍又一遍地看完整份名单之后，却发现今年的最佳男主角提名中并没有王一博。消息一出，网络上很快出现了各种不同的声音，有人觉得意外，有人表示遗憾，还有人开始猜测，是不是王一博的人气下降了？是不是他的演技不再被认可？甚至还有网友直接把这次没有入围与他未来的发展联系在一起，一时间各种观点不断出现，有人惋惜，有人分析，也有人开始拿他与其他青年演员进行比较。但问题是，事情真的有这么简单吗？如果只是看最终的提名名单，确实很容易得出一个结论：王一博没有获得提名。可是，如果把时间线拉长一点，把金鸡奖的评选规则放进去，再把王一博近几年的电影作品放在一起重新观察，你会发现，事情远远没有表面看起来那么简单。其实，这已经不是网友第一次因为奖项讨论王一博。从无名开始，到热烈，再到后来不断挑战不同类型的电影角色，每一次作品上映之后，关于王一博演技的讨论都会重新出现。有人认为他的成长速度非常快，也有人认为他距离真正意义上的实力派演员还有继续积累的空间。正因为如此，当第38届金鸡奖提名名单公布的时候，外界才会格外关注王一博是否能够再次进入提名名单。毕竟，很多观众还记得，第36届金鸡奖，王一博凭借《无名》获得最佳男配角提名。对于当时还处于电影转型阶段的他来说，这是一次重要的认可。1年之后，凭借《热烈》，王一博又成功进入第37届金鸡奖最佳男主角提名名单，连续2届获得主流电影奖项认可，也让很多观众开始期待未来的王一博会不会一步一步站上更高的领奖台。也正因为有了前面的经历，今年没有继续出现在提名名单里，自然引起了更多关注。不少网友开始产生疑问，为什么去年能够获得提名，今年却没有？是不是评委不再认可他？是不是电影市场发生了变化？还是说，王一博这一年的表现没有达到提名标准？这些问题看似都很合理，但如果只是凭借一份名单就急着下结论，或许会忽略掉很多真正影响提名结果的重要因素。事实上，金鸡奖从来都不是按照演员的人气来决定提名，他也不会因为上一届获得过提名，下一届就自然继续入围。每一届评奖都会重新开始，重新比较，重新讨论，重新投票。对于所有演员来说，无论之前获得过多少荣誉，到了新的评奖周期，大家依然站在同一条起跑线上，而真正决定最终结果的，除了演员本身的表演之外，还有作品是否符合评选时间、影片整体质量、角色完成度，以及当届所有竞争作品之间的综合比较。换句话说，没有获得提名，并不一定意味着演技退步，获得提名也不代表未来一定能够继续保持。因为电影奖项本来就是阶段性的专业评选，它关注的是某一个评奖周期内哪些作品
哪些角色、哪些演员最能够打动评委。也正因为如此，当我们重新回到今年的提名名单时，真正值得讨论的问题，其实已经不再是王一博为什么没有名字，而是另一个更加关键的问题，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一位曾连续获得金鸡奖提名认可的青年演员，今年没有继续进入最终名单？答案或许并不像网络上的各种猜测那样复杂，但却比很多人想象的更加值得思考。接下来，我们不妨把目光放回金鸡奖本身，看看第38届金鸡奖究竟是如何评选的，再看看王一博过去这一年的电影作品，以及今年最佳男主角提名名单背后到底隐藏着哪些容易被忽略的重要信息。接下来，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关键原因，也是很多网友最容易忽略的一点，那就是金鸡奖并不是所有电影都可以参加评选。很多人看到提名名单之后，第一反应往往是比较演员，却很少有人先去了解评奖规则。事实上，中国电影金鸡奖一直都有非常严格的评选机制，每一届评奖都有明确规定的影片公映时间范围，只有在规定周期内正式公映，并符合相关参评条件的影片，才具备进入评选的资格。这也意味着，即使一位演员拥有很高的人气，即使上一届刚刚获得提名，如果在新的评奖周期内没有符合条件的电影作品，或者作品未能进入最终竞争行列，那么自然也就无法进入最终提名名单。除此之外，金鸡奖采用的一直都是专业评审制度，来自中国电影家协会组织的专家评委会集中观摩参评影片，围绕演员表演、角色塑造、影片整体完成度等多个方面进行讨论，最终再通过实名投票，选出各个奖项的提名名单和获奖者。换句话说，这里比拼的从来不仅仅是谁的人气更高，而是谁在当届评选周期内完成了最具说服力的银幕表演。也正因为如此，每一届金鸡奖都会出现新的竞争格局，没有任何演员能够因为过去获得过提名，就在下一届自动拥有优势，一切都要重新开始。那么，为什么王一博今年没有继续进入最佳男主角提名？回到他的电影作品，答案其实逐渐变得清晰。过去几年，王一博一直积极进行电影转型，从无名到热烈，他的表演不断受到业内关注，尤其是无名，让他首次获得第36届金鸡奖最佳男配角提名。随后，热烈又帮助他进入第37届金鸡奖最佳男主角提名名单。对于一位年轻演员来说，能够连续2届获得金鸡奖专业认可，本身已经说明了业内对于他电影表演能力的肯定。然而，来到第38届金鸡奖评选周期，情况发生了变化。在这一年度内，王一博缺少一部既符合评选时间，又能够成为最佳男主角热门竞争作品的大银幕电影。很多网友容易忽略一点，演员是否获得提名，不仅取决于演员本人，同样也离不开作品。电影奖项评选，演员和作品始终是不可分割的整体。一部优秀的电影能够帮助演员更充分地展现角色，一个层次丰富的人物也更容易获得评委关注。反过来说，如果当年的电影作品数量较少，或者没有足够重量级的角色进入竞争，那么即使演员本身依然保持稳定发挥，最终没有进入提名名单，
也是电影奖项评选中十分常见的情况。因此，王一博今年没有出现在提名名单，更重要的原因，并不是演技没有得到认可，而是在这一评奖年度，缺少能够参与最佳男主角竞争的热门电影作品。除了作品因素，还有一点同样不能忽视，那就是今年最佳男主角的竞争确实异常激烈。最终进入提名名单的几位演员，无论是角色完成度，还是作品影响力，都展现出了鲜明的个人特色。有人完成了全新的角色突破，有人挑战了更加复杂的人物层次，也有人凭借成熟稳定的表演赢得了评委认可。在这样的竞争环境下，每一个提名席位都显得格外珍贵。金鸡奖最佳男主角最终只有5个提名名额，而每一年符合条件的优秀演员远远不止5位。因此，很多实力演员同样可能因为当年的整体竞争格局，遗憾无缘提名。这也是电影奖项评选一直以来的特点，它评选的是某一个时间周期里的综合竞争结果，而不是对一位演员整个职业生涯做出最终评价。故事来到这里，真正值得思考的问题其实已经有了答案。王一博没有获得第38届金鸡奖提名，到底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的演技退步了吗？答案显然不是。如果回顾过去2届金鸡奖，我们会发现王一博已经先后凭借《无名》和《热烈》连续获得专业奖项提名。对于一位仍在不断探索电影表演的青年演员来说，这样的经历已经证明了他的努力方向，也证明了专业电影奖项曾经认真看见过他的表演。奖项可以有起伏，作品会有不同周期，竞争环境每一年都会发生变化。没有任何演员能够保证每一届都获得提名，即使是许多经验丰富、成绩卓著的优秀演员，也经历过等待、积累与再次出发。因此，今年没有进入提名名单，更像是职业道路上的一个阶段，而不是终点。最后，我们不妨把目光放得更长远一些。真正决定一位演员高度的，从来不是一届奖项，而是持续不断拿出优秀作品的能力。奖项能够记录某一个时刻，作品却能够陪伴演员很多年。对于王一博来说，电影转型仍然在继续。未来是否会再次遇到优秀导演？是否会塑造新的经典角色？是否会凭借新的电影重新站上金鸡奖提名名单？或许时间会慢慢给出答案。今天没有获得提名，并不代表明天没有机会。一次提名不会定义一位演员，一次落选也不会否定一位演员。真正能够回答所有问题的，始终还是作品本身。金鸡奖的提名从来都只是一个阶段性的结果，它能够记录一个演员在某一个时间里的表现，却无法定义一个演员未来能够走多远。对于王一博来说，从《无名》获得最佳男配角提名，到《热烈》入围最佳男主角，再到今年没有出现在提名名单中，每一步都只是他电影演员道路上的一个阶段。或许真正值得期待的，并不是一次提名，也不是一次落选，而是他下一部作品还能不能继续带给观众新的惊喜。未来，王一博还会遇到新的角色、新的导演、新的挑战，也会迎来新的机会。至于下一次，他是否能够再次站上金鸡奖的提名舞台，甚至捧起属于自己的奖杯，时间终究会给出答案。那么，对于今天的话题，你怎么看？
你认为王一博这一次没有获得金鸡奖提名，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是评奖周期，是作品数量，还是当届竞争过于激烈？欢迎把你的观点留在评论区。如果你喜欢这样的深度解析，别忘了点赞、订阅黎春正，打开小铃铛，第一时间收到最新视频通知。我是黎春正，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